非常奇怪的问题，我也不知道是怎么把它修好的。这台车起步的时候咯噔一下，然后就不走了，重新拧动转把还可以走，就是这样反复拧动转把，车子才能跑起来。这个空载运转呢，它又没有问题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我们看一下。这个问题让别的修车师傅看都说是控制器的问题，我感觉像是电机的问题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电机的护耳有没有问题，3个护耳指示灯交替闪烁，护耳是没有问题的。总感觉这个电机应该是进水里边导致的这个电机起步困难。我们现在把这个电机给它拆掉，打开看一下是不是我说的这种电机进水。因为之前修过的就是这种情况，就是电机里边进水了。现在电机已经拆掉，我们现在把这个所有螺丝，电机上的所有螺丝打开，我们看一下这个电机是不是进水。这个电机磕开之后，电机里边竟然非常奇怪，一点水都没有进，里边干干净净的。难道是我判断错误了？我们仔细看一下，这电机里边的所有磁铁，感觉这个磁性都是可以的，没有问题，磁铁完全没有问题，线圈、护耳都检查都是正常的，就奇怪了。现在我们把电机给它装过去，难道真是控制器的问题吗？我怎么老是感觉这个电机是有问题呢？但是里边确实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接下来就出现了一个很神奇的现象，电机打开什么都没动，只是看了一下没有问题，但是把这个电机给它装回去之后，这个车子就很神奇的就好了，没有任何问题了，像换了个新电机一样，很正常。大家说奇怪不奇怪？这到底是哪里的问题？非常奇怪，从来没有遇见过这种情况。根据我的这个维修经验，总感觉还是这个电机有问题，但是它里边确实是好的，没有任何问题。这大家说奇不奇怪？你们说是哪里的问题？控制器也没换，电机也没动，拆开就看了一下，装上去就无缘无故的好了。